台中市议会开议，议员针对东风铁马道日前进行边坡工程，两旁树木遭到市府全部砍除，引发市民强烈不满，率先对中市府发难。前朝政策不盘点，工作有效率迷迷糊糊，千何可？东后峰自行车道，把最有卖点的东西，这一个绿荫，全部砍掉了。那么什么时候能够回复？什么时候能够回复？怒批市府对于不合理工程不但没有阻止，竟然还搞不清楚状况，让错误政策延续。卢秀燕对此回应，由于市府组织庞大，因此未能盘点完全，再来针对台中捷运公司人员甄选过程不公，以及绿线2020通车与否，市府迟迟未回应，蓝绿议员也轮番上阵。什么台中市的捷运公司考试100%用面试，平均一个人面试的时间只有3.2分钟，这个取材大有问题。107年两次考试录取的人全部重新考试。卢市长，请你回答。如果议会决议的话，我们会遵照办理。联合招商的状况是几乎接近零的状态之下，市长，我请问你，2020年能不能真的能够按时通车，能够如实通车？来，局长、市长，请回答。报告议员哈，招商是招商，通车是通车，这是两回事哈。最重要的是，我们希望在安全的前提之下，那明年底2020年底前能够顺利的通车。要力拼2020通车，面对议员质询，卢秀燕严阵以待。继上次收割事件引发抨击后，新市府团队的施政表现持续遭到全面检视。环宇新闻洪世成、李佳瑜台中报道。